音乐测试可以拉到以上时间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智。很久没有用这种中型的 2.0 音箱，就入了个试试。这台会漫步着 R1700BT 加，它和之前的 R1700BT 主要是升级了蓝牙、APP 支持和音质提升。简单开个先，内有说明 AUX 线遥控器和主副音箱连接线。这个连接线为内置4针插头，这种连接方式比较少见。外观为木质加皮质，看起来比较有质感。拆掉音箱前罩，可以看到单个音箱里面为一个1英寸的丝间膜球顶高音单元，一个4英寸中低音单元，一个导线管，让中低音更好。功率为2个高音单元是15瓦加15瓦，2个中低音单元是18瓦加18瓦，最高功率大约66瓦。背面为连接口和开关，侧面为高低音和音量旋钮，方便调节自己喜欢的风格。音质方面，简单试了下罗德麦克风录音，在线机上直接录，并不能100%还原现场的声音，仅供参考。Christmas trees on fire, Santa's holding the lighter. My parents are both liars. I got gifts but one subscriber.你们觉得音质如何？其他配置方面，蓝牙升级到了 5.3， 延迟更低，更稳定，支持 LDAC 高清音频解码，内置2颗 TAS5805M 功放芯片，电子分频，干扰更少，可以连接手机 APP， 设置多种效果。DIY 音效设置和 OTA 升级，总的来说音质比较出色，功率够大。2.0 的音箱听声辨位更加容易，对游戏和电影都会有更好的体验。音箱比较大，可能会有点占位置。你们觉得这台如何？那么视频到这里，希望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欢迎关注频道、点赞、收藏3连，这对很大帮助，拜拜。